在美国的华人入籍了，拿了公民护照，他就是美国人了吗？还真不一定。事实上，在有些当权者的标准中，只要你和他思想不一样，你就不是美国人。按照他的标准，只有1个亿能符合美国人，而显然呢，大多数华人不在这个里面。大家好，我是大卫，我们一起来分析新闻背后的真相。今天是7月8号。前2天啊，我群里一位老大姐啊，一直跟我争论一件事儿，因为她非常支持老川现有的政策，包括那个大而美的法案。她就说我们当年拿的身份多难，而且我知道啊，她50多岁，她嫁的老公都70多了，比她大20多岁，可见她年轻的时候做出了多大的牺牲。她说我老公白人啊，我入籍了，我是3个孩子的妈，我怎么可能会有一天不安全呢？我说你老公是白人都不一定安全，这不最近啊就贡献了一个案例，我们来分析一下，尤其是那些支持老川政策的华人。据洛杉矶时报报道，洛杉矶政治顾问因加州人身份遭海关扣留。新闻报道比较细，我给你拎一下重点，你只知道这件事的梗概就行了。我们关注的是它背后的事儿。6月20日，一位在美国政坛经营多年的资深政治顾问，他叫 Tyler， 在迈阿密国际机场遭遇了一场令人费解的经历。现年71岁的 Tyler 曾为洛杉矶前任共和党市长与现任民主党籍联邦参议员蒂亚担任竞选顾问，目前也参与市议员帕克的连任竞选。这位啊是妥妥的71岁白人，然后呢出生在美国，而且一直玩政治玩了一辈子了，既为共和党的市长服务过，现在为民主党服务过，他可是政治老手。那这么一个人怎么可能会因为加州人的身份就会被扣留呢？我们看他的自述。泰勒一家6月20日乘坐美国航空公司航班降落在佛罗里达州迈阿密。按照原计划，他将在那里拜访朋友，然后于周2返回洛杉矶。当天，他刚与妻子和女儿结束1周的海外旅行。他去了哪儿呢？他去了离古巴非常近的英属的一个群岛，就是中美洲一个群岛。那个地方进入美国最近的，它就是佛罗里达的州的机场。好，一名 CBP 特工上前询问道：“你是加州人吗？”泰勒回答：“是的，我住在洛杉矶。”正是这一问，让这位曾为多位地方及州级政治家效力的资深政治人物，直接被带到一间询问室，被迫与家人隔离开来。在那里，泰勒被扣留了整整45分钟，一直没有被释放。泰勒直言自己遭到了 CBP 特工不公正的对待和恐吓。泰勒说，在特工确认他是洛杉矶居民后，在他的护照上贴了一个小小的橙色标签，并指示他沿着一条绿线走。这条线将他引到了另一位特工面前，最终进入了那个扣留室。泰勒回到房间里，95%都是拉丁裔和少数族裔，而且大部分人讲西班牙语。我是房间里仅有的3个白人之一。我当时就一直在想，我到底在哪里？我干了什么？尽管被允许保留手机，并给家人发信息报了平安，就是他妻子和女儿没有扣，把他扣了。但信息不透明的环境仍然让泰勒感到非常令人生畏。他心有余悸，我入境出境美国次数非常多，而且从来没有被拦下过，这整个就像一部电影。在45分钟后，一名特工要求泰勒去回自己的行李并进行检查。不久后，泰勒便被释放了。然后对于他自己会怎么成为目标呢？不仅仅是加州人这么简单吧，加州人多了，答案呢在意识形态和思想。然后呢，他不跟你说话，也不给你任何理由，就把你晾在那里。他感到困惑、愤怒和担忧。我从来没有想过表达观点，
而受到审查。他的观点在哪儿呢？是因为在他的衣服上有一个拜登和奥巴马的头像，大家明白没有？他的衣服上有这个，你很显然你并不支持老川的政策，你就不是和他思想一致的人，哪怕你是公民，你是白皮肤的。再往下看，他坦言，我从没想过衣服上表达政治立场会成为回国的障碍。他让我思考，我到底用什么样的标准来评价自己，他们用什么样的标准来筛查访客。泰勒的经历在社交媒体上引发热议，有网友分享了此类经历，这个不是孤案，是有普遍现象的。称带有不同政治倾向的物品可能会成为重点关注对象。不同政治，那不同那肯定是民主党的政治啊，因为现在是共和党执政。我给你举个例子，如果你弄个马个戴个那帽子，你放心吧，他绝对不会拦你，你信不信？再往下看，也有法律专家指出 ，CBP 确实有权在无理由的情况下扣留任何的入境者，包括公民。泰勒叹息道：“这改变了我对国际旅行的看法。在当今政府无缘无故把你关起来的时候，所谓的自由还剩了什么？”目前，他正考虑通过法律途径讨回说法。事后，泰勒也不住地感慨道：“这次经历彻底改变了我对国际旅行的看法。我真心奉劝大家，在本届政府执政期间，出入境前请务必三思而行，小心为上。”作为回应 ，CBP 佛罗里达州分局仅回应称，可官网投诉，拒绝个案置评。这件事儿说完了，接下来我给你讲一下，为什么像类似的事情以后呢，可能在未来的3年多呢越来越多，因为根儿上在第2页呢。好，我们再来看所谓1亿美国人才能是真正的美国人，来自于谁？毫无疑问，来自于老川的想法。我们来看另外一份报道，你要把它串起来。第二是《纽约时报》的报道，川普很享受让 Miller 在移民问题上扮演强硬角色。这个 Miller 就是现任的白宫副幕僚长，相当于中办副主任吧。然后呢，他是政策顾问。在他的第1个任期内，他曾开玩笑的对那些敦促他在移民问题上采取温和立场的人说 ，Miller 永远不会同意。去年，据报道，在一次竞选会议上，如果 Miller 来决定，美国的人口将只有1亿人，而且他们都会长得像 Miller。这可是老川的原话啊，媒体都有报道。就是在 Miller 的印象中，现在真正能成为美国人的，他只有1个亿，现在可是3亿4千万。根据数字，我给你讲一下啊。根据2024年美国人口署的报道，3亿4千万里，其中白人60%，1.9亿，拉丁裔占20%，非裔10%，亚裔像咱们只有7%啊。这亚裔就包含印度，包含日本，你剔除了华人，也许就只有5%。然后呢，原住民就是那印第安人呢，只有2%，其他的是一些岛民1%。这是整个美国的构成。如果说按照Miller 的想法，只有1个亿的话，这一半现有的白人他都得弄出去，因为思想上他比较偏左。好，我们再来看一下他是怎么描述啊 ，Miller 如何影响现在的美国移民政策。往下看，川普的幽默背后藏着严肃的事实，在移民问题上，Miller 主义比川普主义更加强调统一和单一。他要思想进行审查，你不符合的，你太左，你就不是美国人。大家看，米勒先生是一位激进的限制主义者，致力于减少所有进入美国的移民。去年在另一次与塞克斯顿先生的播客采访中，米勒先生告诉2位主持人，如果川普重返白宫，他们将会看到什么？这是在2024年的时候他的话现在就实现了。咱们来看。米勒说，你们每天早上醒来都会兴奋地起床，迫不及待地想看看边境发生了什么，看看移民执法发生了什么。他们会把闹钟提前2个小时，就是为了让2个小时
增加工作时间，观看驱逐航班的发生。他说你们会如此的兴奋，这一切有多么美妙。在 Miller 的眼里，和思想不一致的3亿4千万里面只有1个亿是美国人，其他的他都希望这是一件美妙的事情，把他们送出去。川普在今年得到总统大位以后，他也提出过，有些人出生在美国啊，有些人是移民到美国，虽然你入籍了，如果你犯罪，也可以被驱逐，也可以被取消国籍。另外啊，我们讲这篇《纽约时报》提到了 Miller 是如何越俎代庖，他深深地介入了移民执法。他是用什么办法呢？我们来看Miller 在第一任期的要求并未得到了满足，因为2017年他那时候还不是副幕僚长，他的职位是总统的顾问和新闻秘书，给老川写稿子的。正是因为那职位不够高啊，他也受了点气。咱们来看，在2017年，当时的国土安全部长约翰·凯利已经向该部门官员下达了自己的命令：如果 Miller 要求你们做某件事，除非凯利本人同意，否则你们就必须拒绝，因为他是2人中唯一经美国参议院确认的部门负责人。就是我部长，国土安全部长，我是参议院确认的，你算啥？你又不是民选官员，你参议院没确认，你不能越过我指导下面的事儿。那时候他不就没干成吗？现在他干成了。来，我们往下看，快近8年，到2025年5月份，Miller 依然愤怒不已。此时，他已升任白宫副幕僚长。他访问了移民与海关执法局，就是 SAE 的华盛顿总部，斥责官员们驱逐的移民数量远远不够。他告诉这些官员，与其制定针对帮派成员和暴力犯罪的目标名单，不如直接去加德堡或者是 7-Eleven 便利店逮捕那些聚集的无证移民。这次官员们照做了。SAE 大幅增加了执法行动，突袭了全国各地的餐馆、农场和工作场所，有时逮捕人数甚至超过每天2000人。6月初 ，SAE 在洛杉矶西湖区的一次突袭行动中，抗议中，川普不顾州长的反对，向该市部署了数千名国民警卫队和海军陆战队。这件事的始作俑者就是 Miller 先生。这场危机从引发抗议的移民突袭执法到试图镇压的军事化回应，似乎完全是 Miller 先生一手造成的。这也证明了他如今在川普华盛顿所占据的非凡地位。据报道，国土安全部长诺姆陪同米勒访问了 SAE， 似乎对他言听计从。实际上是 Miller 在掌控国家安全部。一位川普的顾问说，司法部长邦迪则忙于准备和出现在福克斯新闻上，以至于他现在基本上将司法部的实际控制权交给了 Miller。保守派法律学者爱德华·惠兰称他为事实上的司法部长。而在白宫，幕僚长苏西对政策不感兴趣，他也不熟悉。他每天在制作真人秀节目，他指的是必须服务好川普。川普的活也比较多。真正执行移民政策、司法政策和国土安全政策是 Miller 先生。好，最终拍板的将是 Miller。我说的这个文章是《纽约时报》的，大家可以去找原文章。最后发表一下大卫自己的观点。这2个文章你往一块串的，你就清楚了。真正的政策 ，Miller 第一任期他就想限制美国的人口，这次他终于可以大展拳脚了。所以说，少数族裔你就别想了，拉丁裔你也别想了，真正的白人也只有一半能符合他印象中美国人的标准。如果你比较偏重于民主党，你就有可能不是美国人，那你就有可能会被驱逐。有人讲，大卫，你讲这是不是危言耸听啊？我刚才讲的故事已经说得非常清楚了。你弄一个奥巴马、拜登的背心儿，你都有可能，他不管你肤色，不管你是否出生的美国。最后给你讲一个有趣的事儿，这个 Miller 他也不是土生土长的美国人，他只是一个移3代。这一点呢和川普一样，川普的爷爷16岁的时候从德国移民到美国，这个 Miller 的爷爷奶奶也是为了躲避沙俄对白俄罗斯人的
白俄罗斯犹太人的迫害才来到了美国。在2018年，Miller 的叔叔叫 David Miller 曾经说过，如果按照 Miller 我侄子现在的政策啊，我的奶奶爷爷就不可能进入美国，因为第一，他们不会英语，他们只会说俄语；第二，他也不是白人；第三，他们也会成为这个国家的负担。所以说，他叔叔都不赞同他的观点，但是 Miller 人家他自己就要推行这个。节目最后啊，我想请问我的观众们，以您现在的肤色、现在的思想，是不是在那1亿人里？欢迎大家给我留言，咱们明天见。